哎，幕后有个问题，就是我介绍朋友到道场来学习，他们感觉在基督教的环境中，很容易感到热情、关怀与友爱，很有亲切感。但是佛教道场啊，却反而比较冷漠。请师父开始。其实，佛教道场绝不是冷漠，而是什么呢？现在的佛教徒，没有依照佛的教诲去做，一个个还是自私自利，还是功高我慢，自以为是，看到这个新进来的人，不爱理会，这是错误的，所以这个错误不是佛法。不是佛教，是现在道场里面这一些诸众，他们错了。他们错也不能怪他，他没学过。他要真正学习了，那就不是这样子了。佛没有叫你用冷漠的态度对人啊。释迦牟尼佛接触大众都非常和蔼，所以没有一个人不喜欢亲近他的。如果释迦牟尼佛天天板着面孔，还有信徒敢接近啊？哪有这种道理呢？那个大慈大悲从哪里表现？就从这些地方表现。世尊从来不责备一个作恶的人。当然了，他这个智慧高啊，神通广大了。他看人，你过去是生生世世事情，他都看到了。那所以他戒淫，他度化就非常方便，他能把你续世的善根引发出来。你造作的恶业，他能够对治。为什么？你过去造作恶业的根，他知道，像治病一样，他从根本治啊。这个容易那我们要学佛，要学佛的慈悲，要学佛的方便。你看看佛教导我们，这教菩萨了，教弟子四摄法了，我们现在完全忘掉了。我在新加坡团结九个宗教，新加坡有一位部长就问我，你有什么方法把这些宗教的事都能团结变成兄弟姐妹一样？我说这是佛在经上教我的，教你哪个法？这四摄法。四摄法要用现在的话来说，就是公关法，就是交际法，就是人与人相处的方法，非常重要啊！你能够用在家庭里面，你一家和睦；用在夫妻上，百年好合。怎么会有问题出来呢？你学了不会用吗？你们学佛的人谁会用？四摄法第一个是布施。四摄法里面的布施跟六度里的布施是一样的名词，不是一个意思。六度是要度自己成佛的，所以他那个布施是断见贪的。目的是在这个。四摄法里面的布施意思可不是这个。用现在的话说，就是多请客，多送礼。你看看了。那头一个条件，你跟人往来的时候，你多送一点小礼物给他，常常送给他，那不一样了吧。
啊，所以说我解释这个四摄法，头一条，跟人往来多请客多送礼。你看第二个爱语，啊，爱语就是关怀呀，亲切关怀照顾啊，比基督教讲的详细，讲的更深更广啊，没人去做嘛。啊，力行，啊，我所作所为，对他绝对是有利益的，绝对没有丝毫损害的。啊，最后一个是同事，同事那是要有定功，要有智慧，没有定功，没有智慧啊，不能学。你比如说，他喜欢跳舞。你跟他同事一起去跳，他喜欢打麻将，你跟他一起去打，那个厉害呀、啊！哎，那个是什么呢？跳舞你比他跳得好，他就跟你学。你怎么跳这么好？哎，佛教我的，是不是？又拉到佛又来了，是不是？你打麻将常常都赢，这你这个从哪里学来的？我从释迦牟尼佛学来的。先抑欲勾牵，后令入佛智，那是要有定力。没有定力的好了，你跟他跑的结果被他渡跑了，那你就亏就知道啊。所以力行这一条，我现在讲的我都不敢讲，这讲这个是不是是很难做到的。那真的你会被他拖下水去了啊。我现在这个力行这一条讲的时候，我们要学佛菩萨啊，佛菩萨怎么做我们学他怎么做，这就决定不会错啊。那么力行是什么？力行就是戒律啊，啊，我们学弟子规，我们学十善业啊，以这个做标准来修正我们日常生活的一切不善的行为啊，我们自己做到，我们影响他们啊，那这样这就没有过失了啊。所以前面三条是绝对没有问题的啊。我们跟宗教的团结啊，那我跟宗教各个宗教团结，在力行这一方面，一定是要不仅仅表面上做朋友，还要有理论的基础。你的朋友友谊才坚固啊。那个理论基础呢，要学他们的经教，是他们的经典我要认真学习啊，这样就带动了我学习你的东西，我懂你的，你不懂我的，你跟我玩了你就吃亏了。对，就说你要学我的，你不学我的时候，你当然你就没有法子跟我比了啊。而且我的学习的时候，我就告诉他，我学习的态度非常认真啊，我绝对不是把哦佛教好你们就差一等，我没有这个念头啊，不会把你看成说外道外教啊。我说我学基督教，我是最虔诚的基督徒，我比你还虔诚啊，所以我才能学到你的东西啊。我学古兰经，我说我比穆斯林还要虔诚啊，我真正学到你的东西啊。你那个经典我懂得，我也能讲，我讲的不会输给你啊。所以说释迦牟尼佛是我的老师，耶稣也是我的老师啊，穆罕默德也是我的老师，我的老师在我心目当中是平等的啊，我都是真诚的恭敬啊。所以你们东西我统统都得到了，我的东西你们完全不知道啊。这个是这个宗教团结才扎得了根呢、啊、你不在这上是扎不了根呢、啊、他一讲他懂你不懂，这不行啊，那外行不可以啊。
哎，你讲的我都懂啊，哎，我说的让你也点头，你也不能不服啊，是吧？你说这个圣经上这两段话的时候到处都有，你看哪个教堂都是神爱世人呢，那我们常常走马路上都看到啊，啊，哎，但是他还是爱耶稣，他不爱世人啊，他讲的就没有我讲的圆了啊，没有我讲的深刻了，我讲给他听他也点头啊，啊，所以这个是不可以不深入的啊，彼此了解啊，那个根就扎深啊，才不会改变啊，所以我们学佛四十要法重要啊。啊，夫妻先生出门都会带一点小礼物给太太，太太出门也会带一点给先生，你就是学到了四摄法了。啊，夫妻为什么不和啊？啊，为什么闹离婚呢？不懂四摄法，懂四摄法，问题不就解决了？啊，所以团体啊，家庭团体，通通都一样。啊，公司行号。老板对待员工，老板出去员工都有一点小礼物，员工就老板常常照顾我们，他就会替你忠心的啊，员工出去到哪里去都会带点东西送给老板，他这个人就不一样了。释迦牟尼佛在三千年前就把这个秘诀，人跟人相处的秘诀啊，永远和睦啊，你看这是就是说中国人讲的有恩有德有情有义啊，要用这个方法，懂得这个方法啊，你才能够真正做到很圆满。